收看关键时刻，我是钟老和。中国气炸了，怎么又气炸了？竟然是央视的官媒对着日本指着说，你根本就是狗胆包天。我心里想，日本又干了什么事情？原来日本在最新的防卫省的画面当中，他们本来秀他们的导弹，结果没想到他们把动5.4B 它的中国的护卫舰当成了靶机。我觉得已经不单单是一个这个所谓军事上的威慑。它具有非常高的政治意义，而且你看到最近去中国访问的这些首相们，他们多数人都干了一件事情，包括韩国的李在明去找完中国之后，马上去找了高市早苗，而这一次去的施凯尔也要马上来到日本来做访问，所以全世界都知道一件事情：亚洲的最大抗中基地就在日本。所以你看到路透今天有一则很妙的新闻，你看到他们去访问了现任的官员以及前任的官员，而且都是不具名的。他们说了一段话，他说：现在若日本的首相高市早苗领导的自民党取得了压倒性胜利，中国可能会考虑日本重启对话。这个匿名的说法非常的有意思，是为什么？你看到现在高市的人气非常旺，走到哪里是嗨到哪里。这一次高市是拿自己的政治一生的生命来做对赌。好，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第一位财经专家黄世聪，大家好；时事评论员张宇轩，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吕国珍，大家好；资深社会记者王瑞德，大家好；好，最后专家林廷辉，大家好。好，稍后还有资深社会记者林云峰会加入我们的讨论当中。松哥，今天中国又来了，他直接指着日本鼻子骂狗胆包天。我心里想，又发生什么事情？有这么严重吗？对，没错。事实上，现在中国人对于日本的局势是非常仔细的关心。为什么这样说呢？第一个，因为最近呢，日本的这个官方他们就释出个影片。这个影片其实是展示说，因为日本最近有一个改良式的124的反舰飞弹，对，就没想到他们在总是要命中的目标嘛，就没想到他们命中的目标居然疑似是中国的动5.4的护卫舰啊！对，所以他们生气啊，他们说你们狗胆包天啊！你怎么可以拿我当靶机？对，你看狗胆包天，日本导弹模拟命中中国军舰，你怎么可以这样做？好，那事实上为什么他们要这样说？为什么他们要这样骂日本呢？因为第一个，他们现在有深深的恐惧，恐惧是什么呢？因为高市早苗原本他们要打压高市早苗，对，就没想到高市早苗现在的选情越来越好啊！而且呢，他最近呢，不论他是什么去基路啦，去北海道，去仙台，所到之处所望披靡啊，大家人气沸腾啊！对，所以现在就说，他有可能搞不好会单独过半，自民党单独过半，他有可能是自安倍之后最强势的一个日本首相。对，这样的话，上个安倍已经让中国吃尽了苦头，现在他又来了，而且中国一定觉得非常糗，为什么我不断的打压他，对，结果反而我变成助攻王了。对，好，所以假设真的这个高市早苗他单独过半的话，他对中国强硬。现在连日本的官员都说，如果假设高市早苗真的过半，单独拿下这个执政权的话，看起来的话，中国是必须要来跟高市早苗来打交道嘛？因为什么？因为两个国家不可能这么一直恶劣到这种程度嘛。好，那尤其是日本呢，现在一直在壮大他们的军容，实际上中国也不能够跟日本完全把关系搞僵了哈。那我想日本的崛起来说，我们从几个画面来看，这个前一阵这几天的时候，不是英国首相施凯尔他到中国访问吗？对，他在中国被人家冷落，对不对？然后被冷落的时候，就没想到，你看他访问完中国之后，知道你知道下一站要去哪里吗？他下一站就要到日本，马上杀到日本去。对，所以这什么意思呢？表示说他要在中国跟日本两个国家中间做个平衡嘛。说，我访问了这个中国之后，我要去日本哈。那另外一个上一个这样做的是谁？李在明啊，李在明不是在访问完中国之后也跑到日本去吗？好，那是什么意思呢？表示说韩国跟英国都认定亚洲国家老大就两个，一个是日本，一个是中国嘛，我谁也不得罪嘛。对，那所以我在说，为什么中国现在很生气？因为看起来话，日本要来挑战中国的这个野心跟企图心，高市早苗绝对是有那个能耐跟那个 guts 的。而且松哥，为什么今天中共他会这么的气？日本如果发这个，那也就算了。是，今天他觉得更紧张、更慌张是什么？日本开了第一枪之后，是其他国家，包括瑞典、包括美国、包括英国，所有这种军火商，对，他们所试做所有画面都是中共的军舰。对，没错。我们现在看到那个影片，就是他们用这个日本的飞弹去攻击这个动5.4的这个状况嘛。好，动5.4这个飞弹来说，直接命中。那命中来说的话，你看它这个飞弹在
天空飞，还是什么贴海的？对，贴海，而且它还会转弯，有一点带那种滚动的这个方式，然后最后就直接，你看它一直躲避这个动武式的这个飞弹的任何攻击，就最后直接命中动武式。对，那要命中动武式不说，你看你要说只有日本这样做，那就算了。实际上让目前为止让中国更加紧张跟害怕是什么呢？没想到我现在是变成各国的这个船靶，是不是？我现在什么全世界的敌人了？对，我们现在看到这是瑞典的这个 SAB 集团，它发布这个军工的影片，他说我们也是发射飞弹出去，这也是反舰飞弹，就没想到击中的时候，你看击中，大家都说这个这个也太目标太明确了吧？因为你看它的连舷号都有172，这个中国的昆明舰。动武2不演了，对，不演了。好，那看这个瑞典这样搞，那日本这样搞，那美国也是啊。美国当然是不假客气的啦，美国一定是发表这样的影片嘛。他洛克希德马丁他们的这个飞弹模拟的是什么？他就直接跟你讲动武5型的，他们是动武2还比较小哦，动武5是比较大的哦，大的这个你看107号的这个舷号107的遵义舰哦，对，他们的主力战舰哦，他直接给你轰炸，就这样，你看。连洛克希德马丁他也不演，你看就直接这样飞弹慢慢飞，你看还锁定了你，然后最后给你命中，给你击中，然后整个船就沉掉。对，所以呢，事实上这个瑞典、美国还有日本都是这样搞，这样就是要打你中国的船舰。而且现在最糗是什么？不是斯凯尔才去中国吗？是，结果被叫英国。英国这个 BAE 系统公司，它所释出的画面，有没有看错？这不是也是中国的舰艇吗？对，事实上这个 BAE 公司释出的画面呢，我觉得是侮辱性极强。为什么这样说？好，第一个，他当然要讲说，我们有那种所谓这个放在货柜上面来说话，放在无人艇上面就直接可以发射的飞弹，他说这个很厉害哈。但发射的时候，他们后来击中什么？他们发射所谓他们的 SM6型的这个防空飞弹，然后打中了中国的动武式的护卫舰。对，那你说那这个侮辱性在什么地方呢？侮辱性在这个中国为什么看得那么生气？你打我们的动武师就算了，你为什么把动武师形容得很弱？因为动武师在这边攻击别人的时候，他只能够用前面的这个76毫米的炮这边炮轰。明明我们的武器很强，你看他就只能用这样炮轰，这也太弱了吧？气炸了！我们后面有很多飞弹啊，你为什么不展示一下？你就是这样子让我们绕腿。好，所以我跟你讲。这些当然让北京方面看得会跳脚，所以他们现在很多军事的网红啊，全部都在大骂，然后中国官方也在大骂。好，对，那我们就跟他讲，那这一次来说，当然核心就是所谓的这个日本的这个飞弹。那日本这个飞弹来说，它是改良之124的这个飞弹，那现在有号称叫做什么令和战斧啊？对，没错。那这个是主要是日本的这个防卫省采购技术还有后勤厅呢，他们曝光了一个讯息。对，这个讯息就是说，我的射程高达大概约莫是1000公里以上。那这款飞弹原本是被它设计来说什么？它要用在防御西南诸岛，防止中国船舰的这个靠近哈。然后是由川崎重工所研发，然后预计2027年要开始部署，那强化日本在西南诸岛的这个所谓能力，然后引发国际的这个关注。好，那我就想。这个1000公里来说话，他说呢会超越现在这个现役的124的反舰飞弹，然后只会仅次于美国的战斧飞弹，所以等于是相当实力，号称就是让日本的飞弹实力升个级就这样的状况。好，那这个飞弹来说，你要说它原本是放在岛屿上面的反舰飞弹嘛，可是它这一次比较特别，你看它秀出3个画面。它海陆空对，没错，通通都能装，就说通通都能用。我可以装在陆地上的发射的这个平台，对，我可以装在这上面，我也可以把它布在这个所谓的这个飞弹的这个巡逻这个所谓护卫舰上面。那我可以用这个飞机搭载，所以等于说我有多种平台可以一起来发射来对付你。好，那里面最特别，如果我们刚才看到那个击中这个动武师这个所谓的这个船舰的时候，最后它要展示什么？它最后有一点在那边有没有在那边摇滚有没有？他在那边翻滚，对不对？他等于什么？如果对方想要击落他，是不可能的，因为他会开始避来避去，对，他会有点类似滚筒这样子的方式，有点滚来滚去的一个状况。所以他就说，你看，他就这样滚，然后就你都没办法打中我，然后我就最后可以命中你，他可以抵御这个敌人的这个护卫的相关的炮火。好，那另外一个，其实我就说，中国还在盯另外一件事。这是中国媒体的报道，你看中国媒体报道什么？你看他说排水量超过动武5，日本万吨的宙斯舰入屋啊，美日反导的这个体系野心暴露。所以意思说，中国他今天为什么要突然说这件事情？是他怕了，他现在你日本你在搞什么东西？对，你除了这个飞弹之外，你现在居然要搞一个万吨的这个神盾舰哈，所以他就说这个动作表示什么？
日本从二战战败之后，首次踏入巡洋舰的领域。好，所以这次日本干的是，吨数，这所谓的排水量是对最大的，对亚洲最大，它变成是亚洲最大。对它就极具强烈的这个象征意义与现实的战略意图，就是你要挑战我的意思啦哈。然后他就说了嘛，他就说它的排水量跟火力配置已经远超过许多国家常规的驱逐舰标准，所以他就说你是针对我而来。这里面比较特别的是什么呢？它的技术路线，它的雷达系统是绑定美军现有的反导的相关系统，对，所以他用什么？他用什么？美日共同研发，有雷神主导的还有三菱重工两个互相的主导，然后还有一个标准3型的这个飞弹，这个飞弹来说可以拦截，包括说东风系列，就是可以发射飞弹去拦截你。好，那不只是拦截你的时候，你知道吗？它后面它这里面来说，它有这个发射箱。它发射箱一共有多少个？它发射箱一共有大概约莫是128个单元。等一下有到这么多，对，没错。所以为什么中国它会这么怕？是第一个，它的排水量非常高；第二个是什么？它的垂直发射井，对，太多了。这个是什么？是极端性的火力堆叠。等于是说它可以有发射128颗的这个相关的内容嘛？对。那日本的中国的这个动555，它现在是火力最强，可是它才112啊。所以他就说，那他说甚至还超越美国现役的这个迪康德罗加级的巡洋舰。所以我就想，你看这两个野心让中国吓到，日本的这个研发实力跟科技实力可不在话下了。那尤其是现在他们看到高市，他们实在很气，没想到呢，原本要打击高市，现在反而把它打成了一个高高在上的这个民调啊！他现在民调真是什么？你看到现在所有的画面，高市去哪里？高市旋风，对，太夸张。还有什么？他连发传单，对，传单在台湾谁会拿？是在日本高市的传单，那是会被秒杀的。对，我们也看过日本选举很多次，对，每次日本改选我们都会看嘛，对，我们会看到日本，我们都觉得日本人对政治很冷漠，对，你看前一阵子之前的这个安倍晋三演讲的时候，好像也没什么人啊，我们觉得好，前一阵不是看到野田今天在路上发传单，自己一个人啊，就没想现在我跟大家讲。现在日本人气最高的是谁呢？你也不要以为是什么演歌星，不是，就是高市早苗。对，他本身就变成是一个这个强烈的这个吸票机啊！都没想他到火车站附近，这什么规格？对，他到火车站附近去演讲哦。就他们演讲的时候，前面全部都挤满人，大家都说他们已经很久没有看到这么多人。这么多人，他们看到是什么？是世博的时候，对，那边排队，大家排到天荒地老。我还以为这是假日，没有平日。对，日本人什么时候对政治这么狂热？对，没错，还不止这样哦。包括说他还跑到仙台去，对，跑到仙台去的时候，你看他这个在仙台的这个画面来说，他在那边，而且我觉得他很萌啊，就是你看他穿着这个衣服的时候，然后一直跟人家拍照，然后还会跟人家打招呼，然后就那个感觉跟过去日本的这个所谓政治人物高高在上完全不一样。所以他们真的非常喜欢他。对，然后我就讲，现在事实上现在连这个自民党，还有包括说像当地民众都说什么，这个除了演唱会之外，已经很少看到这样的盛况。真的，你看到这个画面，高市是什么巡回式的，而且他有些地方没看到的时候，甚至连旁边那种示威说，那边要了，那边要了，对，没错。他是360度的，都要挥手点头的。刚才我们看到他在这个车上的往上挥手，为什么？因为是上面有非常多人在上面在叫他哈，所以我就说，现在这样来说的话，假设他是单独过半的话，那就是自这个所谓的安倍晋三之后，下一个非常强势的这个领导人哈。事实上，高市早苗在这个街头演讲的第一句话就让很多人支持，这就已经。眼眶都红，为什么？因为他沙哑，来说，他说，即便声音消失，我也让日本的声音被全世界听见。所以那事实上，我觉得他是那种把过去日本已经很那种，我觉得死气沉沉的这个整个列岛的气氛，把它重新振奋起来。所以现在大家，我觉得日本人有被他鼓舞起来的那种感觉哈。那我就跟他讲，实际上为什么现在中国要好好关注这一次日本众议院的改选，因为他很有可能会重蹈在之前的安倍晋三的状况。我们的安倍晋三在2012年重回政坛的时候，他本来对中国就很不友善，所以中国当时也是开始在打压安倍晋三，就没想到他后来就完全压倒性胜利。那压倒性胜利怎么办？你看，这是2014年，对，他们见面，他们必须谈了，中国必须谈了。是，你看啊，你看这个习近平脸色之臭，臭死了，之难看。对，安倍也没有多好啦。反正他们两个本来就是这样的，就是这样子互相的，对不对？你看。他这样，所以我就说，现在搞不好了，就说万一真的假设这个高市早苗又获得了决定性的大胜的时候，那怎么办？他以这个习近平又要重新跟高市早苗接触，所以来说，事实上这一次的日本的这个众议院选举呢，真的不只是日本的国家的命运会改变，甚至连亚洲的这个竞争态势可能都会随之改变。
因为我们刚刚一直在讲一件事情，现在的国际局势跟各个国家甚至元首的态度上面，现在的日本真的是亚洲抗中的第一个前线吗？尤其什么？今天有个讯号，我觉得太妙。日本跟韩国每次都为了世仇事情吵了非常久，结果没有想到韩国的空军特技的飞行队竟然跑到日本冲绳去。他说：“日本干嘛呢？去加油。谁帮他加油？现在是日本自卫队帮他加油。这是刻意的作为哈。你知道，要当老大来讲的话，当然心胸要宽。过往来讲的话，日本跟韩国之间吵得不可开交。但是最近来讲啊，整个日本的态度完全改变。你只要看到高市早苗，他不是好几次在面对李在明的时候，都先向韩国国旗先敬礼，对，敬完之后再向日本国旗敬礼，然后再跟韩国的总统进行会谈的这种画面，是过往来讲从来不会出现的。对，那现在我们也发现到一个非常要命的事情，什么事情？就是说现在的日本的确在目前冷战结束之后，他开始。美国给他的捆龙锁打开之后，他就开始跟很多国家去签订，比如说 RAA， 就是所谓的相互军事准入协定，或者是签这个东西，就是 ACSA。什么是 ACSA 呢？就是所谓的物资劳务相互提供协定。这什么东西呢？就是说我提供你加油，你提供我加油，我提供你军事基地，你提供我军事基地。你法国的军舰可以停靠在我日本的港口，对，日本也可以停靠在法国的港口。这在预备做什么事情？预备当北约国家如果集中到日本这个来的时候呢，日本是开放港口给所有大家来用的，对，那就可以驰援台海的战事。所以日本在跟所有国家签的时候，唯独漏掉了一个，哪一个？就是韩国。你可以看到这个图，这个图是日本在布局整个全球来讲的话，在这3、4年内所有签署的 ACSA 的国家，对，你看到。北美有什么？本来就有美日安保条约的美国、加拿大，然后呢，澳洲，还有印度，还有法国、德国以及英国。你看到这些国家不就是北约的几个主要国家吗？对，也是所谓的7大工业国啊。然后呢，更重要的是，朝鲜半岛的韩国，它并没有跟日本签，但是今天。日本自卫队航空自卫队却用了这个所谓的片面的所谓的自卫队的相关的法律，替韩国的空军来加油。你知道韩国的这个特技表演的这个空军呢，他们本来是要飞到沙特阿拉伯去进行表演的，但是你看到刻意的往南走之后呢，绕到了那霸机场，在日本的航空自卫队呢来替他们加油，然后继续往这个沙特阿拉伯飞。你想想看哦，从韩国飞起来之后，难道韩国自己没有空中加油机吗？难道韩国自己不需要到其他国家加油也可以啊？为什么非得挑日本加油？这是刻意的，它是刻意的，而且日本也很积极的来替韩国来做这件事情，这在过往来讲的话，从来没看过的，所以这是算是首次航空自卫队来替这个日本航空自卫队来替韩国加油，那就代表一件事，什么事情？他们两国之间已经不是单纯。是有情报交换的概念而已哦，是在军事物资上面是相互驰援的概念，也就是说，这涉及到什么东西？就是协同作战的可能性。对，协同作战的可能性就已经不是李在明说啊，这是只有韩国的军力可以自己处理而已哦。大家是绑在一起的，对，是绑在一起的，所以你可以看得非常清楚的一个图像。这个图像是什么？以日本作为第一岛链，以东亚作为中心的这个概念来讲的话，扩散出去，将北约国家收紧之后呢，再将亚洲国家，特别是韩国、台湾跟菲律宾，我点出这3个国家，是因为日本现在跟菲律宾也有签署这样的协定了哈，所以呢，因为现在正在洽签当中，可能在这1、2个月就会出现了，所以菲律宾呢就成为在第一岛链当中，整个日本在朝鲜半岛当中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据点。那当然最重要的目的就是在驰援台海战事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得非常清楚这个图像。当日本已经从过往的这种我们讲说它已经变成一个小巨人的这个概念，变成是美国在亚洲当中一个非常重要的枢纽概念的时候，那不得了的事情哦。现在高市早苗而且不要忘了，高市早苗这一次的解散国会的理由是以什么？要加强对台湾的这样的一个国防，然后跟台湾之间是绑在一起的，来诉诸日本民众的支持。那如果日本民众是授权给他过半支持的话，那不得了了。未来高市早苗的政策就一直往这个协助台湾、帮助台湾的方向去进行了。这个对中国来讲的话，就是一个噩梦。所以现在中国来讲，一直关注了日本的选举，甚至
我都认为他们怕当中死了可能会操控日本的选举，真的假的甚至有渗透到日本这边的可能性。所以现在来讲的话，你看到为什么高市早苗这么高人气？因为很多日本人也忍不住了，现在已经说穿了，就是说他已经不演了，整个来讲完全表态，所以国际社会已经进入到一个火热化的一个阶段了。瑞德哥，我们都知道台美的合作越来越密切。好，我们也知道他们搞了一个国军设一个联合火力协调中心，是台湾跟美国。好，结果今天有平面媒体报道一个东西，我觉得真的很有政治性的意味在。他说，在这个联合火力协调中心里面有一个电子钟，这个电子钟竟然在做一个倒数，这倒数是为了2027来做一个倒数的。那么，在我们的大直营区所改建的会议室所改建的这个联合火力这个协调中心呢，确实有一个电子钟。对，那么这个电子钟呢，它的倒数是从2027年的1月1号往回倒数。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每过1秒钟，我们离那一天就越近了嘛。对。那现在已经2026了嘛？为什么呢？他在提醒我们，中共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呢，在经过1年的整军经武的一个整备了以后呢，他就会那么具备初步可以攻台的条件。对。那前提是什么？前提是我们必须要做好准备啊。事实上呢，那么这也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就是中共那么要并吞侵略台湾的这个野心啊，绝对不会放过。所以今天不是有中共的媒体报道吗？这个讯息其实早在去年我们在本节目就讲过了，是什么呢？我们不是购买了海马斯火箭弹？对，我们本来所购买的海马斯火箭弹总共只有29套。说坦白的，那么如果要真的连保护自己都缺乏能力，为什么不够？很贵但不够，只能用点放，只能放在特定的点里面。所以这个就是解释为什么在这1.25兆军购条例里面呢，要加购82套。那么有些不懂有些不懂军事跟不懂保家卫国基本概念的女性政客，在那边批评说买那么多干嘛？我告诉你，买那么多干嘛？买那么多，除了台湾西部之外，可以放在澎湖的西屿，然后跟放在所谓的东引岛。哦，我曾经到过东引岛。对。那么稍后你知道东引岛的飞弹防空飞弹，我们是对向哪里的吗？不是对向中国的，是对向台湾的。你知道为什么？因为中国的飞机过来了以后，我们的防空飞弹是从他屁股后面砰的打过去的。你说就在这里，对，在东引往回打的。过去我们的这些先进的飞弹、防空飞弹、反舰飞弹，这先进飞弹没有一颗是放在金门跟马祖。为什么？因为战略地位已经改变。因为金门马祖，它如果很快拿下来，那我问你，你这些包括你这些相关的防空飞弹、反舰飞弹，不是落到敌人的手上？对。所以呢，那么这个地方放的是什么呢？放的是包括这些雷霆2000这些反登陆的相关的武器。但是我们把拳头缩回来放在澎湖，放在东引。东引跟澎湖这2个地方将成为老共你要舰队2机过来的时候，你要先想想看。你的飞机跟你的相关的舰队要过来，你就必须要一大半被放在这2个地方的反舰跟防空飞弹给歼灭了大半嘛。西部都还没有开始哦。对。那现在嘛，海马斯火箭弹如果加起来82套买111套会怎样？单超过射程超过300公里的就有这个等于500多枚啊，然后超过70公里以上的就有2300多枚啊。我们全部兵城在西部跟东引，还有澎湖这个地方。就好像一个人2只脚，台湾跟2只脚放在那个地方，你敢过来，而且更何况我们可以救援，直接把你厦门，你码头都还没出发，我就先把你打掉了。所以这个他们的报道，这个东西是真的，因为我们的概念也是这样。好，今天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新闻，就是海鲲号。对，海鲲号一直有一些在野党的立委就讥笑说，你潜下去浮不上来，浮起来就给你钱有没有？一直这样讲嘛。那么昨天终于第一次让人家很感动，很多军事迷非常感动啊！在左营出去了以后呢，往下潜势呢50公尺，很多在浮上来了以后呢，很多人还在那边笑说浮得上来吗？浮得上来吗？就回来了。回来了以后呢，就有人说50公尺干嘛？我的这个的卡西欧的手表还可以潜下200，放在海下面200公尺。对，你的卡西欧可以有声呐吗？可以侦测到对岸的这个潜舰吗？你的卡西欧可以发射鱼雷吗？我们的潜水艇是保卫台湾的嘛？那这今天成功100公尺，对，什么意思啊？50公尺就是要整个潜水艇就是要跟你硬碰硬了。这艘潜艇能不能用，在昨天已经决定了。
你只要潜下去了以后呢，有没有渗水？有漏水？有渗水，这就GG再见了嘛。对，潜艇的从外壳的钢跟内部的钢等等，它是2层的，然后包括那它所有的一切啊，压力测试等等，昨天是一个成功的测试。我也跟你讲了，为了表示对这次的海鲲号历史性台湾自制潜艇的重视。昨天我们有一个高阶将领直接跟着在那艘潜艇里面，海鲲号一起下潜啊，没有对外公告，对，没这个秘密没有对外公告，所以首次下潜，没有错，他进去了，人在啊，这个舰在人在，舰亡人亡，就是这样子，他也上来了。那今天是100公尺也 OK 啦。那100公尺了以后呢，那么因为呢即将从左营啊。那么即将进行150跟200公尺的更往下就对了。对，更往下以后要到哪里去？要到小琉球的外海，因为要往外推。台湾海峡平均地面的海床大概是60公尺左右，不适合潜艇，所以我们要往这个小琉球的方向，往南海的方向前进嘛。对，当我们150公尺、200公尺，它在测什么？它在测包括声呐。它的测包括海压，它紧接而来150跟200公尺下去，压力没有问题，那所有的推进系统没有问题，呼吸系统没有问题了以后呢，最后一关就是超雷演练。超雷演练就是鱼雷，没有弹头的鱼雷，没有带火药的鱼雷，直接射出去。超雷演练，全世界像这样的一个超雷啊，没有多少。我们设法去借了一个超雷来，还不是买的，还是借来啊进行这个海鲲号的潜艇的测试。告诉各位啦，我们不是最先进的，但是今天包括不是退役的日本的海上自卫队的将军呐，他不是讲吗？时也一速，他直接讲说啊，他虽然没有登上海鲲号，不过就目前的报道，他可以知道一件事情，就是海鲲号上面所用的美军所给的这些声呐跟武器系统，红区的装备应该还赢过那日本现在的苍龙级的潜舰。他没有讲错，各位，他没有讲错。日本可以自制30重工，可以自制这个坦克，然后可以自己打造苍龙级的潜舰。但是日本强调自己要自制哦，潜舰自制，连里面东西都要自制。而我们大部分的红区的武器声呐，都是用先进的数位美国给我们的系统。虽然美国最顶尖的不会给我们，但是他给我们的已经远远超过了日本苍龙级的战力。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